2024年4月29日，每日讀經 1.0 馬可福音4章35至41節。主題：面對暴風，信心與敬畏。第35節，當那天晚上，耶穌對門徒說：我們渡到那邊去吧。門徒離開眾人，耶穌仍在船上，他們就把他一同帶去。也有別的船和他同行。忽然起了暴風，波浪打入船內，甚至船要滿了水。耶穌在船尾上，枕着枕頭睡覺。門徒叫醒了他，說：夫子，我們喪命，你不顧麼？耶穌醒了，斥責風，向海說：住了吧，靜了吧。風就止住，大大的平靜了。第40節，耶穌對他們說：為什麼膽怯？你們還沒有信心麼？他們就大大的懼怕，彼此說：這到底是誰？連風和海也聽從他了。第41節，他們就大大的懼怕，彼此說：這到底是誰？連風和海也聽從他了。今天我們來看馬可福音第4章的35至41節。這段經文講述了耶穌和門徒在船上遇到暴風的情景。讓我們一起來探討其中的膽怯、害怕、懦弱、騰雞、敬畏等情感，以及他們之間的關係。首先，在這個故事中，我們看到門徒們在船上遇到了暴風和大浪，他們感到非常害怕和懦弱。即使耶穌也在船上，他們還是感到恐慌，甚至以為自己即將喪命。這展示了人類在面對突如其來的危險時，常常會感到膽怯和無助。然而，耶穌在這個情況下展示了他的權柄和力量。他被描繪為在船尾上枕着枕頭睡覺，顯示了他對即將發生的風暴是無懼的。當門徒呼喊求助時，他立即斥責風，使風和海都大大地平靜了下來。這表明耶穌對自然界有絕對的掌控權，他的話語能夠安撫風浪，使一切恢復平靜。然而，耶穌對門徒的回應卻是責備和問責。他問他們為什麼膽怯，為什麼還沒有信心。這表明耶穌期待門徒們在面對困難時，能夠堅定信心，相信他的能力和應許。他們的懼怕和不信心顯示了他們對耶穌的認識還不夠深刻，對他的權柄和應許還沒有完全的信心。最後，在這段經文的結尾，我們看到門徒們對耶穌的敬畏和驚訝。當風和海聽從耶穌的話語停止了暴風時，他們更加驚奇地問：這到底是誰？連風和海也聽從他了。這顯示了他們對耶穌的身份和權柄的更深層次的理解，以及對他的敬畏和敬重。因此，這段經文告訴我們，當我們面對困難和挑戰時，我們常常會感到膽怯和害怕。然而，耶穌呼籲我們要有信心，相信他的能力和應許。當我們真正信靠他時，他必定能夠安撫我們的心靈，使我們在任何情況下都能夠平安。讓我們像門徒一樣，對耶穌的權柄和應許充滿信心，並且對他懷着敬畏和敬重的心。阿們。請同心禱告。天父，我們感謝你今天的話語和教導。
在馬可福音第4章的35至41節中，我們看到了門徒在暴風中的膽怯和害怕，以及耶穌對他們的責備和呼籲。我們也看到了耶穌的權柄和能力，他能平息風浪，使一切歸於平靜。主啊，我們在此向你祈求，賜給我們堅定的信心，讓我們在面對生活中的風暴時，不致懦弱和恐懼。願我們深深地認識到你的權柄和應許，並且相信你能夠帶領我們渡過任何困難。求你幫助我們在信心中行走，不論是順境還是逆境，都能堅定不移地依靠你。願我們的心靈在你的愛和平安中得到安慰和安寧，知道你是我們的避難所和力量的來源。願我們也像門徒一樣，對你的權柄和應許心存敬畏，願意順服你的旨意。讓我們的生活成為對你的榮耀和見證，顯示你的大能和愛。奉耶穌的名禱告，阿們。如果繼續想每日與天父聯繫，請點讚及訂閱本頻道，亦可將本頻道分享俾你最愛嘅朋友，將福音傳揚開去。多謝。